好了，恢复喽。OK，那现在就是大家会好，没关系，就继上页这页好。对，所以有时候会碰到偏颇消息，或者说社群谩骂，或者是演算法，它会决定说我们到底要看到什么，我们的价值观是什么，然后决定我们的好朋友是谁。那我们其实这样说，有没有一些方法可以改变这件事情？所以麻烦直接到第五页。所以我们假设它可能长这样，就是说它就是单纯的一个网页，然后每人在自己的那个自己的手机的浏览器的 App 就打开这样一个分页，然后它公民资讯的跑马灯就跑各个比较重要议题，因为有时候很多东西其实很多人看不到，因为有时候我们常去 PTT 或我们常用脸书，那我们可能看到资讯就长这样。那很多如果不去这些地方的人，怎么样看到这些资讯，或怎么样去找到有一些比较重要的资讯，然后可以分享到他的社群。那下面就是说，你可以有各种 filter 关键字 filter，然后可能一些方式去改变你看到的这个列表，然后它列表就会长这样。你可以去依照声量、那个情绪和管道去做一些那个标签。那我们也会去让你可以选择说，举例来讲，你声量觉得不是很重要，那你就可以把它权重变零，所以你看到的东西就会不一样。你自己选择你自己想要看到的东西。那再麻烦下一页。那我们现在需要一些那个就是爬虫工程师、逐字稿或者说 NLP 的工程师。那我们自己本身目前已经有在做的是，像是说一些社群的一些资料截取，然后还有做一些图形辨识。那当然，图形辨识这一块还是在需要一些伙伴来加入。那另外 UI 的设计或者是说挖掘问题和解决的伙伴，我们也很需要。那希望大家就其实任何人都可以加入我们的那个团队，大家可以那个彼此讨论，看看有什么样的解法，或者是简单来讲，你觉得有什么问题丢出来，我们看有没有办法解。好，那再下一页。那目前有5位伙伴，主要都是工程师。那再下一页。我们每周三晚上9点半开会，然后沟通工作室用 Telegram 和 Zoom，然后请到这些文件，就文件那个连接可以看到我们每周开会的网址，还有相关资讯。然后就大概这样，谢谢大家。